现代台语版圣经撒母耳记下卷第22章。上主救大卫脱离所有的对敌甲扫罗的手了后，伊向上主念这首诗：上主是我的山岩，我的要塞，我的拯救者，是我的上帝，我的石盘，我要倚靠伊。伊是我的盾牌，救我的溃力，我的堡垒，我的避难所。我的拯救者，你有救我脱离强暴。我求叫应该受称赞的上主，我就得到解救脱离对敌。死亡的大影围困我，毁灭的大水互我惊。阴府的锁捆绑我，死亡的罗网网着我。我伫苦难中祈求上主，对我的上帝求救。伊伫伊的殿内听我的声，我的恳求有入伊的耳孔。伊受气，地就摇绝，天的根基嘛震动摇搁绝。对伊的鼻孔有烟冲出，对伊的喙有火发出，连土炭嘛倒起来。伊启开天，星星降临，伊骹下有厚厚的乌云。伊徛天使基路伯得背，伊坐风的室显现。伊用黑暗做伊隐密的所在，用水甲密云围起来做帐篷。伊发出的光，互炭倒起来。上主对天顶弹雷至悬的上帝出声，伊射箭，互对敌四散；伊发出四呐，互因混乱。上主一个责备，鼻孔会开，一个出，海底就露出，大地的根基嘛露现。伊对顶面伸手救我，对大水甲我救出来。伊救我脱离凶猛的对敌，脱离怨恨我的人，因为因比我较强。我拄着灾难的时，因来攻击我，毋过上主是我的倚靠。伊带我到开阔安全的所在，伊救我，因为伊依爱我。上主因为我正直报答我，因为我的所做清气报赏我。我遵守上主的道路，毋捌做歹离开我的上帝。伊所有命令我有遵守，伊的规例我毋捌放杀。我伫伊的面前无通指责，我保守家己离开罪恶。因为我正直，上主报赏我，伫伊的目睭前，我的所做清气。主爱的人，你用主爱对待伊；顺全的人，你用顺全对待伊；清气的人，你用清气对待伊；毋过奸诈的人，你用冤巧对待伊。困苦的人，你解救伊；自高的人，你敌视伊，甲伊降低。上主，你是我的灯。上主甲我的黑暗变做光明。我因为倚靠你，会当攻破敌军；倚靠我的上帝，会当跳过城墙。这位上帝，伊的道路完全。上主的话有计划锻炼，倚靠伊的，伊做盾牌保护因。上主以外，减有别个上帝。阮的上帝以外，减有石盘通倚靠。这位上帝是我坚固的要塞，伊引带我行安全的路。伊互我的脚亲像鹿遨走，搁互我徛在治悬的所在。
伊训练我的手咬交剑，互我的手划开重的经。你用盾牌解救我，你的帮赞互我坚强。你互我踏的地开阔安全，我的脚毋捌踏脱。我对我的对敌到入着因，因无灭亡，我袂倒转。我拍因忝忝，互因爬袂起来，到因倒伫我的骹下。你使我开力，互我咬交剑。你互攻击我的人，拢降服伫我下面。你互我的对敌活转身逃走，搁互我消灭怨恨我的人。因求救，无人救因；求救上主，伊嘛无应。我甲因推到喙喙，亲像地上的土粉；甲因吞踏，亲像过路的土糜。你救我脱离反叛我的人民，你保护我，互我做列邦的头。我毋捌的人民会服侍我。外邦的人屈身投降，因一个听到我的名就顺服。外邦的人失胆，行出因的阵地，准备要作战。上主永远活地，愿我倚靠的石盘受称赞，愿救我的石盘上帝受高举。伊就是为我伸冤迄位上帝，伊互众人降服伫我骹下。伊救我脱离我的对敌，你提拔我，悬过攻击我的人，你救我脱离强暴的人。上主啊，因为安尼，我要伫列邦中感谢你，唱歌称赞你的名。上主赐极大的救恩，互伊设立的王，施乐慈爱，互伊抹油选立的人，互大笔甲伊的后代直到永远。